孙建业那个王八蛋跑了，欠老子的500万拿什么还？把这女人给我绑了，带回厂子里，这艘破船也给我拖走，拆废铁。你们胡说，建业不会丢下我的。他说只是去东南亚谈一笔大生意，马上就会回来接我。谈生意？哈哈哈哈哈！连夜坐黑船跑路了，临走前还发信息给我，说这艘海伦号打捞船，还有你这个未婚妻，全都抵押给我彪哥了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还愣着干什么？把他给我带走！别碰我！谁？他妈的，谁敢管老子的闲事？就在半小时前，孙建业把一切抵给了我，当然，也包括他。一个臭开船的，也敢在老子面前充大尾巴狼！都给我上！往死里弄！孙建业欠你的钱，你去找他要。现在这艘船姓陆，再敢往前走一步，下一脚踩碎的就是你的喉咙。你给我等着，这事儿没完！别哭了，不想死就跟我上船。去哪儿？出海。陆征，我们现在去哪儿？建业他真的把我卖了吗？他不仅把你卖了，还把你当成了挡箭牌，用来拖住彪哥，给他争取逃跑的时间。如果我晚来5分钟，你现在已经在彪哥子厂子地下室。该死！这超强台风黑鲨，气象局不是说他明天才会在外成型吗？怎么突然提前转向了？警报！主转轴过载。警报！螺旋桨被异物缠绕。陆征，怎么了？船怎么停了？闭嘴！深呼吸！没死就抓紧！该死，是废弃渔网！陆征，我们是不是要死了？我说过，只要我在，阎王爷就不敢收人。你要干什么？外面是台风，海水温度接近0度，你下去会冻死的。我不下去把网割开，咱们俩现在就得死在这儿。一会儿我下去之后，你坐到驾驶位上，只要看到仪表盘上的红色过载灯熄灭，你就立刻按下那个绿色的启动按钮，然后把左边那个推杆推到底，听到了吗？我不会开船。不需要你会开，按绿灯，推杆，做不到，咱们就一起喂鲨鱼。征哥，晚秋我抵给你了。去你大爷的！
陆征，陆征，你醒醒，你别吓我！好冷，好冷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陆征，你为了救我连命都不要了，我还有什么活出去的？陆征，你一定要撑住！你答应过我，要带我好好活下去的。你醒啦？别说话。陆征，你为了我连命都敢拼，从今天起，我林晚秋就是你的人。你是我老板娘，也是我的船员。现在咱们得先活下去。你救了我的命，我记在心里。但到了安全港口，去留随你。我不想让你因为感动或者报恩，做出后悔的决定。哪儿也不去。以后我给你管账，给你做饭，你负责开船，行吗？行。是海蒿子。海药子，那是什么？公海上的武装实行者，说白了就是海盗。他们看到我们停船，以为是死船，想来嘎人越货。那我们怎么办？快跑吧！跑？这破船的速度连他们的尾气都吃不到。既然他们想来打劫，那咱们就教教他们，什么叫黑吃黑。在这片海上，心不狠，站不稳。船上的人听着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立刻放下武器，双手抱头滚到甲板上，男的丢下海喂鱼，女的留下。陆征，他们人多，手里还有枪。枪，在这风大浪急的海上，那种破土枪连准星都找不到。锁死舱门，不管外面发生什么声音，我不叫你，绝对不准出来。你小心点。老大，这破船好像是个死船，连个鬼影都没有。死船也得榨出2两油来。去驾驶舱看看，刚才老子明明看到个漂亮女人。是吗？那你们的福气可真不小。谁？有埋伏，开火！开火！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不想死在海里，就给我把船开回来，把油管接上。大哥，爷爷，我们有眼不识泰山，您饶了我们吧。饶了你们可以，但我受不得惊吓，一受惊吓，船就开不动。你们说我的精神损失费怎么？懂，规矩我们懂。快把快艇上的油抽过来，钱也全拿出来孝敬爷爷。出来吧，把账本拿出来，清点一下咱们的战利品。高标号柴油4桶，现金折合12000，
还有压缩饼干、劝进水和几条没开封的香烟。陆征，这一趟咱们不仅没亏，还赚了！哇，这么多物资，发达了，发达了！行，记在账上，以后你就是海伦号的财务总监了。滚吧！回去告诉这片海域的耗子们，以后看到海魂号最好绕道走。哟，哪来的破铜烂铁啊？这年头，收破烂的都开船出海了。老板，修补船底渗水，外加校准转动轴，多少钱？修船？行啊，看你们这破船，估计也没几个钱。这样吧，修理费10万，少一分不干。10万？你怎么不去抢？我们这只是轻微渗水，换个密封加点焊票的事儿，最多只要5000块。5000？你们去打听打听，在黑水港除了我赖胖子，谁敢接你们的活儿？没有我的点头，你们这艘破船连一滴油都加不到。你这是敲诈！紧急通知！紧急通知！远洋集团的泰坦号巡货轮在进港时触礁，海水正在倒灌，现在急需顶级深海浅海焊工进行水下封堵。霍总发话了，谁能把这个窟窿堵上，当场奖励现金200万！快，把厂里最好的潜水服拿出来！老李、老张，你们几个高级焊工，赶紧跟我走！200万啊！抢到就是赚到！赖老板，这活干不了啊！港口暗流急，水又浑，船体还在进水，吸力极大，下去就是送死。这种高压盲焊，只有国家级特种潜水员才敢干，咱们去是白白送命。一群废物，养你们有什么用？晚秋，想不想赚笔大的？陆征，你疯了！他们都说那是去送死啊！别人去是送死，我去是去拿钱。别担心，在深海里玩电焊，我可是他们的祖宗。喂，那个开破船的，你干什么去？去教教你们什么叫真正的技术。饭桶，全他妈是饭桶！30亿的货，要是泡了水，老子把你们全填海！霍总，真不是我们不干，水下5米，破口1米多，负压超过3吨，靠近我们就会被吸住挤碎。我不管多难，我只要结果。200万不够，我出300万！谁能下去把口子给我焊上？这活儿我接了。你是谁？霍总，您别信他，他就是个开破打捞船的穷鬼，连10万块的修船费都出不起。他这是想钱想疯了。一个开破船的也敢揽这种瓷器活，估计连水下高压焊枪都没摸过吧？水下5米，流速2.5节，能见度不到30厘米，普通人下去确实是当人肉塞子。想要封堵，只能靠盲焊。盲焊？对，闭上眼，在3吨细力姆单手固定钢板，另一只手凭水流触觉焊接。黑水港除了我陆征，没人干得了。300万，准备好转账吧。好，保住我的船，300万一分不少。需要什么装备，随便挑。重型潜水服、高压水下焊枪，2块特种合金钢板，给我10分钟。陆征，你一定要平安上来。钱我们可以不赚，但我不能没有你。放心，管家婆，等着收钱吧。霍总，
我看陆征那小子80%已经被吸进破洞里了，这种牛皮大王死了也活该。霍总，霍总，进水停了，破口被完全封死了，舱内气压正在恢复，我们保住了。你吓死我了！你知不知道我有多害怕？哭什么，老板娘？咱们发财了。陆兄弟，简直是神迹！今天要是没有你，我霍某人这半辈子的心血就全砸在这片海里了。拿钱办事，霍总客气了。赖胖子，你刚才说我陆兄弟是什么？霍总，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我放屁，我满嘴喷粪。滚！以后在黑水港，谁敢动陆兄弟的船一根汗毛，就是跟我霍东过不去。陆兄弟，这里风大，走，去我的办公室喝杯热茶，咱们好好聊聊。陆老弟，像你这样有胆识、有技术，还带着这么一位漂亮贤内屈的狠角色，真是不多见。霍总过奖了，我就是个讨海混饭族的。我这里有个极其烫手的私活，本来我手底下没人敢去，但今天看了你的身手，我觉得你是唯一能接下这单的人。私活？霍总手眼通天，还有什么是您搞不定的？这活不在我的地盘，在公海。死亡暗机，有一批绝密货物，半个月前在那片海域沉没。我要你开着你的打捞船，去把东西给我捞上来。只要你能把东西带回来，运费500万，外加我霍东东欠你一个天大的人情，敢接吗？500万，霍总，死亡暗礁是什么地方？你我心里都有数。500万买我陆征的命，是不是有点便宜了？只要你能把那批货完好无损的带回黑水港，我再给你1000万，外加我远洋集团旗下所有港口的 VIP 通行证，免除一切停泊和补给费用。成交。但我要知道我捞的到底是什么东西。我陆征虽然爱钱，但不碰毒，不碰军火。放心，是一批高纯度的稀有金属坯，半个月前在那里触礁沉没。这批货在黑市上价值连城，很多人都盯着，你必须速战速决。给我3天时间，我要对海魂号进行全面改装。3天后，我们出发。晚秋，这趟活九死一生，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我把那300万留给你，足够你在陆地上安稳过一辈子。我不走，你休想再把我丢下。好，等干完这一票，咱们回陆地，给你开一家最大的远洋公司，让你风风光光的做老板娘。陆征，水下地形太复杂了，到处都是沉船的残骸，磁场干扰非常严重，我们的雷达快失效了。别慌，相信我的直觉。找到了，在左舷45度有水下大的金属反应源，形状和霍总描述的沉船一模一样。抛锚！太好了，我们成功了！别高兴得太早，在这片海域拿到货只是第一步，能活着带出去才是本事。霍振东那个老狐狸果然派人来捞这批货了。陆征，你看雷达！船上人听着，
老子是毒杀舰队的二当家，留下那批稀有金属，女的留下，男的跳海。陆征是毒杀，我们被包围了。毒杀又怎么样？想黑吃黑，也不打听打听，这片海域到底谁才是真正的鲨鱼？陆长，他们火力太猛了，我们冲不出去的。冲不出去，那就把他们全撞沉！晚秋，去底舱看着那批货，不管上面发生什么动静，绝对不准出来。疯了！这小子是个疯子！快规避，慢舵左！干得漂亮！ SOS， 这里是维纳斯号私人游艇，我们在死亡暗礁坐标 C4 区搁浅，遭到海盗围攻，请求救援。老大，那边还有一头肥羊，是夜市采伐千金的游艇。先别管这艘破打捞船了，全速前进，给我拿下那艘游艇！求你们，谁能救救我？我出5000万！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别过来！谁再敢往前一步，我就打死谁！小野猫还挺辣，兄弟们，抓活的，这可是个摇钱树。什么人？要你们命的人！刚才那艘破船，给我打死他！你刚才说救你一命1个亿，是我说的。你叫什么名字？陆征。废话少说，上船！这地方马上就要变成修罗场了。那是退役的军用护野舰，毒杀那个疯子，竟然连这种重器都开出来了。我救回来了。陆征，他是谁？路上捡的肉票，值1个亿。底舱的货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都固定好了。你就是他的女人。我是海魂号的财务总监，也是陆征的未婚妻。陆征是吧？你救了我，1个亿回陆地后1分不少。我觉得你这身本事，开这艘破打捞船太屈才。只要你肯跟我走，做我的贴身保镖，不，做我的男人，年薪1000万，最顶级远洋安保舰队全归你管，甚至连我也是你的。陆征，叶小姐，你的条件确实很诱人，可惜我陆征这条命是野狗的命，野狗只认自己的窝，只护着自己的女人。你的钱我赚，你的人我没兴趣。收起你那套千金大小姐的把戏，在这艘船上除了我，没人能发号施令。管家婆记账，叶倾城欠我们1个亿的船票。
陆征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后不后悔，等活下来说吧。警告射击！前面的打捞船听着，立刻停船熄火，交出货物和液氢城，否则下一炮直接把你们轰成渣！陆征，怎么办？那是76毫米舰炮，我们这艘船的装甲根本扛不住一发。扛不住，那就别让他打中。晚秋，带他进底舱的防爆安全屋，不管发生什么，绝对不准出来。陆征，你小心！你疯了！你想用这艘破船去撞军舰吗？找死！主炮瞄准，给我轰碎他！开火！进方！开火！把它给我撕碎！那是什么？快把它扔下去！5、4、3、2、1。我的船！毒杀，这片海，老子说了算！陆征，你吓死我了！我以为再见不到你了。哭什么，管家婆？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受伤了。陆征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一个讨海的，叶小姐，你的命保住了。等到了黑水港，记得把船票结了。1个亿，我1分不少的给你。不仅如此，我还欠你一条命。以后在宛阳行业界，只要你陆征开口，我叶氏集团鼎力相助。陆老弟，你真他娘的是个神人啊！霍总，幸不辱命，货在下面，完好无损。好，好，快把货卸下来，直接接送1号金库。霍叔叔，好久不见。叶大小姐，您怎么会在陆老弟的船上？我的游营在公海遭到了毒杀的袭击，是陆征救了我。陆老弟，你这次可是立了天大的功劳，1500万尾款马上到账。以后远洋集团旗下所有港口，你的船永远是最高级别 VIP。这是1个亿的船票，密码6个8。另外这张卡也是叶氏最高权限卡。陆征，我看上的男人跑不掉的，我们来日方长。霍总，海伦号快报废了，我想在金港买地建自己远洋物流码头，再订2艘顶级深海打捞船，不知道能不能帮个忙？哈哈哈哈哈！陆老弟，你现在握着1亿1500万，还有我和叶大小姐的人脉，别说建码头，买下半个金港都不在话下。这事儿包我身上。陆征，你看，我们做到了。这只是个开始。征哥，出事了！怎么了？楼下大厅来了一群不速之客，是孙先业那个王八蛋，他不仅没死，还带着一群人来砸场子了。孙建业，
他还敢回来？他这次有备而来，身边跟着几个东南亚大老板。他在1楼叫嚣，要让咱们今天开不了业，还要把嫂子强行带走。带走晚秋，走，下去看看。我倒要看看这只丧家之犬今天能翻出什么浪花来。陆哲呢？让他给老子滚出来！当初我只是避风头，让他帮我照看几天船和女人。他倒好，不仅霸占了老子的女人，还拿老子的船当本，开启了公司。真是山中无老虎，猴子称大王。这人是以前破产跑路的孙继业吧？他身边那个秃顶，好像是黑金航运的吴胖子。晚秋，你果然在这里！我回来了，现在有钱了，跟我走。滚开！孙妍妍，你把我抵押给高利贷时，怎么没想过让我过好日子？你让我恶心！晚秋，我当初也是被逼无奈。陆征，是不是你给他灌了迷魂汤？阿虎，把他扔出去！你敢！陆征，你敢打我！吴总救我，给我弄死他！年轻人做事不要太绝。我是黑金航运副总吴天明，孙金业现在是我的人，这笔账你想怎么算？黑金航运，没听说过，是个什么不入流的野鸡公司？只要我一句话，你一艘船都别想出港，立刻磕头赔1个亿，再把那个女人交出来！听见没有，陆征？赶紧把晚秋还给我，跪下叫爷爷，老子或许还能留你一条全尸。喂，王局长吗？我在龙源航运开业典礼上，这家公司涉嫌黑恶，还打伤我的人，立刻查封他们。吴天明是吧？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教我做事？赶紧滚！吴总，你快给其他人打电话啊，封杀他！闭嘴！霍东东，还有叶氏财阀的叶倾城大小姐。陆老弟，开业大吉啊！哥哥我来晚了，没错过什么好戏吧？陆征，恭喜开业！这是叶氏未来5年亚太远洋安保和打捞业务独家代理合同，价值100个亿。叶大小姐，我不知道陆总是您的朋友，我瞎了狗眼，求您大人有大量，把我当个屁放了吧。陆征哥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征哥，看在以前共事过的份上，你饶了我吧。晚秋我不要了，他本来就是你的，祝你们白头偕老，把我当条狗放了吧。孙一叶，你是不是觉得只要你跪下磕头，以前做过的那些畜生事就可以一笔勾销了？在公海上，如果不是我命硬，晚秋早就被海盗糟蹋，我们俩早就成了鲨鱼的粪便。你这种人渣，活着都是浪气。霍总，这小子以前在远洋公司的时候手脚就不干净，不仅卷了公款，还涉嫌走私，证据我已经让人整理好了。陆老弟放心，这种航运界的败类，我最看不起。证据交给我，我保证让他下半辈子都在里面踩缝纫机。不要！阿虎，把他交接给警方。我不要坐牢！啊！别脏了咱们开业的地板。哈哈哈，陆老弟，刚才那出戏可真精彩啊！来，哥哥敬你一杯，祝龙渊航运乘风破浪，日进猴金。多谢霍总。陆征，100亿的合同我送到了。我叶倾城说过的话，永远算数。我不急，我会一直等你。总有一天，你会发现，只有我这种女人，才配得上你这条真龙。
怎么，舍不得啦？100亿的嫁妆呢？换了别的男人，估计早就连魂儿都没了。100亿算什么？我陆中这辈子只要你。